Hello， 大家好，我是中心设计者梁仁，我是罗思玉。今天是香港新马季正式开锣的日子，据悉啊，这也是香港新冠肺炎爆发以来对公众开放的首个马季开锣日。而我们身后的这是马匹亮相圈。没错，除了马匹亮相之外啊，新赛季的开锣仪式也将会在这里举行。等一下，在我们身后将会有舞狮表演，应届冠军骑师莫雷拉也将率领一众骑师到现场与市民见面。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将出席开幕典礼，并主持开锣仪式，寓意新赛季马运亨通。那么现在呢，我们已经到达了赛马场的现场。我们可以看到，在我的右手边，我们有一个安心出行的标识，所有到现场的市民朋友必须要扫安心出行的二维码方可进行我们的赛马场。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场的市民陆续就座，每一位市民在进场的时候都会拿到一个座位编号，举办方通过座位安排将市民的座位间隔开来，以保持社交距离。随着香港疫情逐渐放缓，我们依然可以看见市民们遵守防疫条例，佩戴口罩，保持一定的间隔，有序进场。好的，我们开锣后的首场比赛就已经告一段落了。那么再过一会儿呢，我们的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将会在我身后的这一片空地上举办颁奖仪式。那么利用这一个间隙呢，我们来采访一下现场的市民朋友，看看他们对于本场比赛有什么看法和感受。好开心，好开心，你观光下睇下嘢，趁下热闹啊嘛，好耐冇嚟喎，即系整半年冇嚟噶啦，平常心啦。都好累，都成年都疫情咧，都唔少出去啦。今日啊，呢場我睇好似係2號啦。